婚宴会馆的电子看板还在播放招募会员的广告，但靠近一看，却是大门深锁，已经没人上班。重点是有不少人已经除职，却可能全拿不回来。他明知道状况不好，还去做吸收会员、除职卡的动作，这种行为就类似诈欺的行为。遭抱怨的婚宴会馆就在台中大雅，由于开了10年，占地1000坪，在当地小有名气。但业者在6月份突然推出会员除职活动，同为社团好友的吴先生，因为9月份要办活动，还因此除职了20万元力挺。没想到5号凌晨就突然收到业者告知倒闭消息，相当傻眼。凌晨3点发了一通简讯给我，说交接日期请我们改。是因为他经营不善倒闭，这通简讯完，我们会以为说，哎，是不是喝醉了酒？吴先生向内部员工询问，才知道老板还积欠薪水。由于8月初还有不少人上门消费，都没有发现异状，因此怀疑业者根本是恶性倒闭。员工内部的一些简讯的讯息里面，也陈述说他因为亏损，然后向地下钱庄借钱。那地下钱庄借钱以后周转不灵，信任他，结果他做出这样的行径，让我们觉得真的很失望，也很痛心。除了吴先生损失20万，至少还有6位友人也跟着受害，加上有不少人将在9月、10月举办婚礼，恐怕受害人数及金额还在持续累积。由于目前业者联系不上，吴先生除了向消保官提出申诉，也考虑报警来维护自己权益。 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